朋友们，很多人呢对心都不会陌生，不管是在工作中还是在吃饭睡觉时，我们都会用到这颗心。比如爱心、包容心、慈悲心、贪婪心、善心、嫉妒心、嗔恨心等等，都是这一颗心。这颗心呢，同时掌控着我们的眼耳鼻舌身意这6大感官。没有这颗心，身体就跟机器人一样没什么区别了。所以我们这具肉身就是心的工具，是心的妙用。这个心呢，虽然是无形无相的，但是它能显出一切相。怎么显的呢？佛家说，组成一切万物万象的原材料都是地水风火这4大元素。这4大呢，也是无形无相的东西，所以我们又称这个身体是4大假合而成的。万物万象都是组合而成的，一切万物并不是本就存在的独立体，就像一辆车、一栋房子，它们都是由各种材料组合而成的。所以一切万物万象都是各种因缘所合而来的，所以我们看到的一切相都并不是它们的本来面目。简单来说，就是我们的心藏有色受想行识这5蕴，这就像一套完整运作系统，经过原材料的加工合成后，可以显化出一切相出来。心就像一面镜子一样，有显出一切相的功能。心不离相，相不离心，就像镜子和镜子里的相的关系。那么重点来了，如果外在的一切万物万象都是心产生出来的幻象、影像，并不是实体存在的，那要如何证明这一点呢？举个例子，比如说我们看一个东西需要通过视觉，听声音需要通过听觉，去感受它还要借助触觉。我们是通过五感来了解世界的，但是我们的五感不是全面的，它没办法反映完全的世界。我们的眼睛很有限，首先眼睛是2维的，所以你想得到2维以上的信息得不到。而且我们的眼睛只能看到从红到紫，红外和紫外我们也看不到，它也是有限的，无论是维度还是波段，其实都是受限的。我们的耳朵也如此，我们的触觉也如此，我们的味觉也如此，都是受限的。那基于受限，我们会想通过科技把它拓展。我们用红外的方式去感知它，我们用超声波去感知它，我们用各种各样的监测器去感知它。但是大家不要忘了，无论用多么高深的监测仪器，这个仪器还是基于人的五感而研发的。它能够突破你的五感吗？至少它不能突破你五感的维度限制，这个是无论如何都不可能改变的问题。但是你怎么去了解背后的东西呢？那就可以通过抽象。我们现在知道，我们看到的所有的颜色其实都是电磁波，你听到的声音其实都是波，触觉其实感受的是力。摸硬的东西，随着你力的加大，它的反应会马上加大，它的刚性越强就越硬，它的刚性越弱就越软。一个物体有的硬有的软，所以你才会有触觉。而触觉的本质是什么？触觉的本质其实也是电磁力，因为你进到一定程度，电磁力就会产生斥力，就让你感觉到好像碰到东西了，你就过不去了。你再往前摁的话，会感觉到有阻力。固体是这样，液体是这样，气体也是这样，它都是通过阻力来感知到你摸到了什么东西。所以我们所能感受到的一切相，都不是它的本来面目，都是一堆无形无相的微尘元素组成的，只是因缘暂时合成的一个相。所以本质上，一切相都是虚幻相，不是实体。现在我们了解了一切相都是虚幻相，都是随缘聚合生灭的万物万象，就像是由一堆微尘元素在不断循环、生灭变换、重组再重组的一个过程。
这就是万物生灭现象的本质。所以我们的身体和万物都是虚幻象，从本质上来说并非实体，只是暂时假合而成的一个假身。这个假身它不是我，心才是真正的主人翁，身体只是一副皮囊，是被心拿来用的一个工具而已。身体上的感官都是心在指挥和操控，心本无形无相，心也不是由各种微尘元素组合而成的，心是完全的一个独立体，不依靠任何外力而存在的一个独立体，所以心也不存在什么生灭的问题。我们的心本无生，本自具足，能生万法，本自清净，本不动摇，这就是我们的真心本性。现在认识了我们的心，接下来就要学会观心照心。如何观呢？打个比方，你心里此时此刻是想的什么，住的什么，装的什么，你心里都了了分明。你现在心里所想的、所装的一切，通过心显现出来，就有了外面的相和境。所以观自心，就是我们看到外境外相所发生的一切，都与你当下的心有关系。心是根本源头。打个比方，如果你此刻没想到生死，你就不会害怕，生死也就压根不存在。如果你此刻不想过去不开心的事，那你当下就不会有烦恼。你想什么就会现出什么相。心就是一面镜子，见相即见心，见心即现相。你当下想到好的事，那心现在就显一个开心的相。如果你当下想一个不好的事情，就显出一个难过的相。一切了了分明，一切缘由和结果在当下而现。因就是你当下起的什么心，果就是你当下显出的什么相。因和果是一体相生的，心相一体，了了分明，一切皆存于心中。那我们该如何左右自心世界呢？就是观心明心，不观不明，不明则颠倒身份，误把身体当成是主人翁，误把这个外在的一切都当成是真实存在的，这样就迷失了本心，执着贪著妄想在这些假象上，自生一切诸苦烦恼，自困牢笼而轮转不止。所以要观心，照见一切相皆是幻象，皆无实体，都在生灭变幻当中，没有一个你能执着和贪著的对象。要知幻即离，离幻即觉。这个离就是说，让我们不执着幻象，不住幻象，因无所住而生其心。这个心才是真心本性。着相住相是一切诸苦烦恼的根源所在。如何着的相呢？就比如我现在对你大吼一声，这个声音就吵到了你，你头脑里就住了一个很吵的这个声音相。你一执着这个相就会妄动，你一住那就等于在你的头脑里装了一个循环播放的录影机，一想它这个相就来了，就在相里轮转了。然后呢，执着不放，在心里执着、分别、嗔怒、取舍，痛苦烦恼就是这么产生的。这就是世人皆迷、皆烦恼痛苦的根源。一执着相住相，不识本心，不知道本心才是我们的主人翁。人是活在心境上的，外界的一切物质财富是给心临时搭建的小屋，只是临时的，因为人生只有短短几十年，什么财权名利都是暂时的，最后什么也拿不走。所以不能执着这些外在的东西，而是要以心为根本，活在心境中，置身于世外，游戏人间。当你以这种超脱的心态去面对万缘万境时，就能做到随缘当下，不执着，不贪婪，不嗔恨，不愚痴，不傲慢，不疑惑。如果当下能时时观心，明白声音是虚幻相，明白万物皆是虚幻相，就不会当真。
不当真就不会较真，不较真就不会把它当个事，不把它当个事，心里就不会装下这个事，不装下这个事，就不会产生计较，就不会生出嗔恨、取舍、得失的心。众生皆迷的根本源头就是一念不明，把外在的幻象当成是真实的，才会迷失本心，颠倒身份，进而开始执着、妄想、分别、取舍、嗔恨等等，沾染上了这些习性。所以这个习性要改过来，每天活在心里，而不是活在外境外物上。外境每天都在无常变幻当中，谁也不知道下一秒发生什么，就像天气无常变化一样，本来刚刚的天气好好的，现在突然就下起雨来了。所以外境变幻无常，心不要跟随境而转，这样就不会生出迷心、妄心。当你心里着了外面的境，住在了外面的相上，心随境相而转，就像心随天气变化一样不定。天气晴朗时想着一直晴朗下去，就住在这个晴朗的相里；看到下雨时，又想着这个雨什么时候能停下来，又着了下雨的这个相。这颗心不停随着外境外相而转，贪住其中，攀缘其中，心一住境就随境跑了，就迷了。佛陀当年证悟大道后，为什么说一切众生皆具如来智慧德相，只因妄想执着而不能证得？其实就是一场误会生出执念，一直抓着死死不放，就这样越陷越深，才会一直无明愚迷到现在。所以沉睡很久的人是不容易醒来的，就算把他吵醒了，他也会跟你翻脸后继续睡。习性太重，只有经历困境磨难，才有可能被磨醒。真相永远就在那里，只是看我们自己有没有去关照本心，觉悟本心，活出本心。其实人生就是一场旅行，再怎么执着，再怎么贪爱这个世间一切，再怎么放不下，它都会随缘聚散。我们执着贪迷不放，等于自困于牢笼，枉受一切生老病死、爱恨情仇、功名利禄的束缚，枉受一切的烦恼和痛苦。看破万象皆幻，一切都是假象，都别当真。只有你的心是真的，是永恒的。心若不动，影子奈我何？心若一动，我奈他何？就像这个世间的一切万缘万象，都是自己心中的幻影，都是缘影。起什么念，外境就现什么相。这个念就像天空下的云雾，变幻不定，都是假的。念一动相就显出来了。一念生一因，一因结一果，因果相续，就有了我们每个人不同的人生命运剧本。就好像我们很熟悉的那个开悟的小故事。一个小和尚问师父说：师父，你开悟以前都在干嘛呀？师父说：砍柴、挑水、做饭。小和尚又问：那你开悟之后都干嘛呀？师父说：依然是砍柴、挑水、做饭。小和尚听完就继续问这个师父：那你觉醒前和觉醒后到底有什么区别呢？老和尚说：开悟前，我砍柴的时候想着挑水，挑水的时候想着做饭，做饭的时候想着砍柴。开悟后呢，我砍柴的时候只想砍柴，挑水的时候只想挑水，做饭的时候只想做饭。我相信看到这里，你已经明白了这个故事中所蕴含的深意。老和尚看破了万象皆幻，看清了人生真相后，知道以这样一种心态面对人生，所以才会说砍柴就是砍柴，挑水就是挑水，做饭就是做饭。一念专注于当下，安住于本心，如如不动，借当下的每个境来练心，借当下的人事物来练心。
活出清净自在、自由喜悦的状态。明白了吗？好了，非常感谢你能看到这里，希望能对你有所触动和启发。我们下期再见。